什么叫同岛一命？这个很重要。如果我们要以人设来看哦，我告诉你，泽伦斯基他很成功。他现在包装自己的人设是什么呢？他是一个英勇的这个没有落跑的总统。然后呢，现在的确啊，全世界都反战，全世界都在挺乌克兰。但是呢，现在战火在哪里？各位，战火就在乌克兰啊！就算全世界都在挺你，那又怎么样呢？最重要的不是挺你，最重要的是停战。所以今天泽伦斯基有没有真的把他的人民好的人？人命这个价值放在核心，你知道他现在在想什么的？他还在想说我要加欧盟，他欧盟就是一个经济体嘛，他还在想要帮乌克兰拼经济，他还在那边一直告诉这个美国，告诉北约说呢，现在啊你不设禁航区，好，我们来讲禁航区，他要求呢你们北约这些国家，你应该要在我乌克兰上面设禁航区啊，这样子俄军的飞机才不会来打我啊。美国说：“哦，我没有要涉入你这场战争。”然后北约也说：“我没有要涉入你，所以我也不会给你设禁航区。”那，哎，我觉得泽伦斯基他又拿这一点来谈判。那你不设禁航区，那你要给我飞机，所以呢，他就要美国出战机。那我觉得美国也真的很妙，美国就说好，那我从旁边的国家波兰先拿一些米格，好像米格19吧，把那些战机给你。那波兰对波兰来说，哎，我白白的为什么要把飞机给你？那你美国要再补充我新的飞机。但是这个逻辑大家想回来，打仗的是乌克兰，然后你把波兰的旧飞机拿去给乌克兰，然后美国的新飞机送给没有打仗的波兰，这个是什么逻辑？所以这个叫做什么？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一环扣一环，各个国家的利益。我波兰为什么要给你飞机？因为美国会给我新飞机，就把旧飞机给你，新飞机给我。好，德国为什么要给他那个是吗？老师补充，我要补充一下，就是说，因为乌克兰一定不会开美国的飞机，乌克兰根本不会开美国的飞机呀。他因为他是用俄式的，因为哈，乌克兰虽然相对俄罗斯比较弱，但是他们那个时候解体的时候，他们包括舰队、核武、坦克这些飞机都有拆账，所以他算是不是那么小的国家，中型国家。但是你要去开那些开，你知道要开美国的那些飞机，他是没有办法的。所以你看到，如果即使是德国要给的话，就东德以前那留下来那些，大概就是你知道留下来不想要干什么好。难怪我想说，为什么这个飞机都这么旧，然后还要送去乌克兰？其实老师讲的这一点呢，也就是说明说，为什么在俄国人的心目中，他们很不能够接受乌克兰今天做的很亲西方的选择，因为他们会觉得说，我们苏联虽然解体了，可是当初呢，就像刚才我觉得老师用的那个名词“拆账”呢，实在是讲得很不错，就是说他其实当初是有承袭他们给的一些东西，是大家是有分到的，是觉得本来是说我们不必在一起啊，结合一个被控制的政权，可是我们大家应该是要好朋友的，要你好我好的。结果呢，乌克兰整个完全投向西方的时候，才会被他们在心态上觉得孰可忍孰不可忍，这也是大家要理解的一个历史渊源跟心理背景。而且如果你推历史，像永平讲的，就是你要推历史推得更久的话，乌克兰在西元9世纪的时候，它就是俄罗斯帝国的一部分。如果你真的要照历史来推演的话，其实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对，乌克兰、白俄罗斯还有俄罗斯，他们都是斯拉夫民族，所以他们是同一个种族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对俄罗斯来说，他当然很难接受啊，说你原来是在我的领土势力范围之内，然后最后你要投向西方。刚才一真讲说，这一场战争是可以避免的，其实这是我们觉得最扼腕的地方。真的，这本来就是一场可以避免的战争。就泽伦斯基可能是一个很英勇的元首，可能是一个很优秀的演员，但是泽伦斯基必须要认清楚一件事情，就是你身为一个国家的领导人，你最重要的工作就是捍卫这个国家的和平，捍卫这个国家人民的生命安全，这才是你最重要的工作。你现在把人推到了第一线去作战，你自己去拍一大堆短视频，每天不断的在拍短视频曝光，可是你有没有想到，你今天的每一句喊话都是让你自己的平民百姓要拿着枪到前线去作战，牺牲的是这些人。这些人不管是躺在地上挡坦克，不管是手牵手站在这个核电厂门口去挡住俄军的部队，最后惨痛牺牲的都是这些人。然后几百万的难民要从此离乡背井，离开他们的家园，跑到西方，跑到欧洲去，变成难民来生活。然后整个乌克兰就算是赢了，
乌克兰都是断垣残壁，乌克兰是残破不堪，乌克兰的每一个城市都要花几十年来重建。那么我们就回过头来想，刚才永明说到底是为何而战、啊、对，我觉得这才是关键问题吧。大家现在想一想，到底这场战争是为何而战？俄罗斯打是因为北约一直不断的东扩，逼到了俄罗斯的生存，而且俄罗斯不断的警告，从2007年北约第四次东扩的时候就再三告诉他们不要再东扩了，就你还要一路东扩过来。我补充一下，刚才说的那个换战机哦，米格29，然后换 F16。这个问题哦，就牵涉到另外一个这个国际政治的认知了哦。待会我们可以来讲一下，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对乌克兰来讲，他之所以要面对这场战争，是因为他要加入北约。刚才这个一真讲说，他也想加入欧盟。对，我刚刚提到的，他当着荧幕的面去签了他那个紧急申请书，欧盟还是不要他。欧盟还是不要他。其实俄罗斯没有反对他加入欧盟，俄罗斯只是反对他加入北约哦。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过程，连他加入欧盟，欧盟都不要他，俄罗斯也不会生欧盟的气啊。俄罗斯从头到尾就没有反对，这个乌克兰加入以经济性质为主的欧盟。好，但是现在关键问题来了，刚才一真讲，战机换战机，包含我们现在看到的，不断有各式各样的军备送进乌克兰，对，当然会让我们强烈的怀疑。乌克兰现在只是西方国家的一个牺牲品而已，它是西方国家的一个诱饵，诱着俄罗斯必须去动手，然后让他们两败俱伤之后，西方国家坐享其利，这才是最重要的问题。削弱俄国的霸权势力。你想想，他为什么不让他加入欧盟呢？你就让他加入欧盟不就好了吗？你这么支持他，这么全力的，怎么欧洲议会大家都站起来给他鼓掌，你连他申请紧急申请加入欧盟你都不要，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又不是因为来自于俄罗斯的压力。但是我现在强烈担心一件事，所以欧盟的挺是真的挺吗？对，我现在强烈担心一件事，一件你知道吗？就是说你刚才讲说用飞机换战机哦，就是这件事情到目前为止究竟有没有落实，我不知道。但是这究竟会不会被视同美国真正的参与战争？我觉得现在普丁已经是杀红了眼了。我刚才说过，普丁现在是已经是退无可退了。他除了把这场战争彻底打完，得到胜利之外，让西方国家来跟他谈判，否则他没有任何退路。他就算现在终止哦，你们大家仔细想一想。俄罗斯现在已经被严重的经济制裁，他现在就算终止战争，普丁马上就要面临到他自己的生命的安全，包含整个俄罗斯帝国的这个俄罗斯国家的瓦解。所以在现阶段，美国用这样的动作，会不会招致这个俄罗斯认为是美军参战？所以我也强烈的怀疑美国会不会真的做这件事。我是强烈的怀疑这件事啊，就是说包含刚才这个施老师讲的，因为。乌克兰只会用遏制武器，所以德国也好，波兰也好，大家都只能够提供他遏制的战机或者是遏制的军备。但是如果以军备换军备这件事情，恐怕就是另外一个层次的问题了。大家想一想，美国为什么到现在为止不愿意直接提供呢？美国为什么不愿意？就会不会是施老师说的，他们不会用？但是有一些军这个武器，包含刺针飞弹，对，像这种东西，它不见得这么难加以使用啊。就美国为什么不直接的提供援助？美国为什么要一直不断的用间接的方式，用迂回的方式？其实美国都是不断的在闪嘛，美国就是不断的在闪，他不希望过度的介入这场战争，让他本打算做壁上观、坐收渔人之利的，就莫名其妙去打了一场仗。这是美国跟西方国家现在在极力避免的。你大家还有印象吗？二次大战的时候，对，陈纳德将军有没有？有，他们飞虎队，就是说会飞虎队嘛，对不对？那些是自愿的嘛，所以他真的要，因为美国很多地方在阿富汗也好，他很多就是那种外包的。外包公司很多的，有一些是比较，就是他们退下来的这些人嘛，那些薪水当然是比较高的，保险比较好，所以如果真的美国要的话，其实是可以的。他现在就做了。那另外一个欧盟这个部，我是认为说，俄罗斯大概可以接受欧盟啦。对，好，那欧盟某种程度应该也是一个假先生啊，你知道啊，良心汤的这个部分。但是问加入欧盟是要有一个 SOP 的。对。包括货币等等一些劳力等等那些很多东西是要求的，乌克兰想走捷径，所以不是说你紧急要申请就可以加入，你知道，还不是去报户口的啊？对，是这样子啊。而且到底乌克兰在这个时间点，他加欧盟对他的国民的这个安全保障来说，因为对他来讲，他只要加入欧盟，他就是欧盟的成员，欧盟成员国被攻击，欧盟就要全体来加以协助，他很天真的一直这么认为，但是他不了解说欧盟就像刚才施老师讲的，欧盟他。
可能是一个欧洲整合的组织，但是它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整合到欧洲的部队这个问题啊，所以它还没有到共同国防的这个层次。它是有共同外交，但是这个共同外交还是它的共同国防还是北约的，可能像相关的像这个贸易这些都做了哦，但是问题是。北约如果没有办法纳入欧盟体系的话，欧盟当然不可能提供任何实质的援助。所以其实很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泽伦斯基现在用尽了各种方法，反正就是想把西方国家拖下水就对了。对，所以现在呢，大家已经看到了，你看像现在的乌克兰，可以说是所有的援助都在他身边，但你也可以说他也是求助无援啊。如果你真的这么挺的话，你看刚我们刚刚提到的，连一个欧盟大家都在想，你想要走捷径，你想要用这个，你等一下现在是威胁我们吗？不让你加欧盟，好等等的，所以。乌克兰其实他还是心里还是有他很想要的一些东西，他明白已经知道了啦，美国已经告诉你了，加欧盟加北约你不可能了啦，所以他现在退而求其次，那不然我加欧盟。